一场荒唐的性骚扰拉开了整个封神宇宙的序幕。男主角是商纣王帝辛，传统印象里纣王荒淫无道，沉迷女色，是个纯纯的废物。错，原著里的帝辛身高8尺，力大无穷，能空手与猛兽搏斗，堪称那个时代的战神。商朝在他手里起初兵强马壮，四海宾服，但这个人有个致命缺陷，狂到没边。纣王7年3月15是女娲娘娘的圣诞，宰相商容建议纣王去女娲宫上香。纣王起初不屑一顾，心想寡人是人间之王，凭什么去拜一个泥塑？但碍于群臣面子，他还是去了。这一去就惹出了泼天大祸。纣王在女娲宫里百无聊赖地走流程，忽然一阵狂风卷起神像前的帷幔，露出了女娲娘娘的绝世容颜。原著写的是国色天姿，宛然如生。纣王当场看直了眼，色胆包天，直接叫人拿来笔墨，在女娲宫的粉壁上题了一首极其露骨的轻薄诗。最后2句是这么写的：但得妖娆能举动，取回长乐氏君王。翻译成大白话，这神像要是能动，把我高低把他娶回宫里当老婆。这可是女娲捏土造人，炼石补天的上古正神，你一个凡间帝王跑到人家地盘，在人家墙上写我要娶你，这不是作死是什么？女娲娘娘云游回来一看，把肺都气炸了，她直接驾起祥云，准备飞到朝歌城，一巴掌把纣王拍死。可就在飞到商朝都城上空时，2道冲天红光挡住了去路。女娲掐指一算，叹了口气，商朝还有28年气运，纣王现在命不该绝，可这口恶气怎么出？你既然恶心我，那我就毁你的根基。女娲回到行宫，拿出招妖幡，轻轻一摇，天下群妖战战兢兢，全部前来开大会。女娲在里面挑了3个执行者，轩辕坟里的9尾狐狸精、9头雉鸡精，还有玉石琵琶精。女娲下达了极其明确的指令，隐藏妖气，潜入商朝后宫，迷惑纣王，败坏商朝气运。事成之后，让你们得成正果，但是绝对不能残害无辜。9尾狐狸精一听激动坏了，带薪卧底还能拿仙界绿卡干了。但他万万没想到，最后正是这句不能残害无辜成了日后要他命的最终解释权。要想进宫，哪得借个皮囊倒霉蛋出现了。冀州侯苏护的女儿苏妲己，苏护不满纣王强征天下美女，在午门外写下冀州苏护永不朝商，结果被纣王大军打得怀疑人生，只能含泪把心爱的女儿送去朝歌赎罪。在送亲途中的恩州驿站，夜风呼啸，一阵妖风刮过，清纯善良的少女苏妲己灵魂被瞬间吸走，9尾狐狸精鸠占鹊巢，成功附身。从此那个连蚂蚁都不忍心踩死的苏妲己死了，活下来的是即将让整个商朝血流成河的一代妖。后妲己一进宫，纣王就像被下了降头，连朝都不上了，整天在后宫玩酒池肉林。还有正直的大臣看不下去，大夫梅伯跑来死谏，妲己微微一笑，给纣王出了个主意：大王这些刁民就是不怕疼，咱们造个新型刑具，这就是历史上最臭名昭著的炮烙之刑。一根巨大的铜柱子，里面烧满红彤彤的炭火，把直言进谏的梅伯剥光衣服，活生生绑在上面。只听刺啦一声，皮肉烧焦的味道弥漫整个朝堂，梅伯的惨叫声响彻云霄，最后化作一句焦炭，把满朝文武吓得面如死灰，浑身发抖。而高高在上的纣王和妲己听着惨叫声开怀大笑。紧接着姜王后被挖去，双目炮烙，双手致死，比干被逼着挖出自己的7窍玲珑心。大商朝的100年基业正以肉眼可见的速度从内部疯狂坍塌。但你以为这只是一场单纯的妖狐祸国吗？太天真了。就在商朝朝堂血流成河的同时，遥不可及的昆仑山上，阐教12金仙和元始天尊正冷冷注视着这一切。他们手里拿着一份空白的名单，叫做封神榜。这群神仙因为犯了杀劫，必须在凡间经历一场浩劫才能度过危机。换句话说，神仙们需要替死鬼。而凡间这场商周更替的血肉磨盘，正好是他们收割灵魂的完美猎场。纣王提示真的是一时色欲熏心吗？女娲派狐妖真的单纯为了泄愤吗？所谓的天数到底是谁定下的规矩？当凡间的战火即将燃起，一个身披红肚兜，手拿乾坤圈的混世魔童，正踩着风火轮降生在陈塘关。如果你老婆怀孕3年0.6个月，生下来却是个滴溜溜乱转的红肉球，你会怎么办？陈塘关总兵李靖选择拔出宝剑，一剑劈了下去。
这一批批出了封神宇宙里脾气最暴、杀伤力最强，也最不讲武德的混世魔童哪吒。把肉球裂开，里面跳出一个自带发光特效的小孩，满地红光，异香扑鼻。更离谱的是，这孩子刚出生，身上就带着2件先天神装，右手套着乾坤圈，肚皮上缠着混天绫。李靖还没反应过来，天空中就降下一位昆仑山高管，阐教12金仙之一的太乙真人。太乙真人笑眯眯地说：“李总兵，恭喜恭喜，这孩子跟我有缘，我收他当徒弟了，名字我都取好了，就叫哪吒。”表面上看这是一段神仙点化凡人的佳话，但结合封神的阴谋论背景来看，这简直是一场蓄谋已久的洗脑式养成。太乙真人的溺爱到了令人发指的地步，他根本不教哪吒仁义道德，只教他怎么打架怎么杀人，因为阐教马上就要下山跟截教火拼了，他们急需一个不怕死不讲理的冲锋号。哪吒就是太乙真人亲手打造的生物兵器，把核按钮交给一个3岁熊孩子会发生什么？东海龙王很快就体会到了这种绝望。5月的一天，天气太热，7岁的哪吒跑到东海边洗澡，他嫌水不够凉快，顺手把肚子上的混天绫扔进水里洗了洗。混天绫是上古神器，在水里一搅，整个东海龙宫就像遇上了10级大地震，水晶宫差点塌了。龙王派夜叉上去查看，夜叉看哪吒是个小孩，骂了2句，哪吒二话不说，拿起乾坤圈，一下就把夜叉的脑浆砸出来了。东海龙王3太子敖丙一看，拿着方天画戟冲出海面。敖丙本来想装个架势，结果哪吒根本不应石龙，还以为是条泥鳅。哪吒一套丝滑连招，混天绫一裹，乾坤圈一砸，3太子当场现出原形，死得透透的。这还不算完，全书最残暴的画面出现了。哪吒看着死去的白龙，突发奇想，我爹刚好缺条腰带，这龙筋抽出来做腰带挺不错。一个7岁的孩子踩在龙背上，硬生生把3太子的龙筋给抽了出来。龙王敖广悲愤交加，要去天庭告状，太乙真人怎么教哪吒的？他居然让哪吒跑到南天门去隐身埋伏，把正要去告状的老龙王摁在地上，又是一顿毒打，还扒了人家几片龙鳞。这下彻底捅了马蜂窝。东南西北4海龙王齐聚陈塘关，水漫城池，扬言不交出哪吒，就要把陈塘关10万百姓全部淹死。这个时候，哪吒的父亲李靖在干什么？面对4海龙王的威压，这个体制内的小官僚怂了，他不仅没有保护儿子，反而破口大骂哪吒是惹祸精，甚至拔出剑来要大义灭亲。狂风暴雨中，哪吒看着城外滔天的洪水，看着软弱无能只想撇清关系的父亲，又看了看旁边哭成泪人的母亲，这个7岁孩子的世界观在那一刻彻底崩塌了。他以为自己天下无敌，却发现自己连家人都保护不了。他以为师父给了他一切，却发现那些法宝只能带来灾难。哪吒惨然一笑，拔出宝剑对着4海龙王大喊：一人做事一人当，我今日剖腹剜肠，剔骨肉还于父母，不连累你们手起剑落。一个鲜活的生命在父母面前将自己的肉一片片割下，骨头一寸寸剔除，血染红了陈塘关的城墙。哪吒死了，死在了漫天风雨里，死在了封神榜那冷冰冰的算计中。但太乙真人怎么可能让自己的头号兵器报废？哪吒的一缕魂魄飘到乾元山金光洞，太乙真人拿出了真正的黑科技，2只莲花，3片荷叶连叶一闪，哪吒复活了。这次复活彻底改变了哪吒的命运。莲花化身意味着他从此没有3魂7魄，在以后的封神大战中，那些专门攻击灵魂的恶毒法宝对哪吒统统无效，他成了一台真正意义上的完美战争机器。不仅如此，太乙真人还送上了版本最强外挂火尖枪、风火轮金砖，带着这身神装，哪吒重返人间。但他复活后接的第一个任务不是去打怪升级，更不是去拯救苍生，他踩着风火轮满世界追杀一个人，他的亲生父亲李靖。原来哪吒死后，母亲偷偷给他建了座庙，享受香火，想让他早日重塑真身。李靖觉得丢人，一怒之下把庙给砸了，新仇旧恨加在一起，哪吒彻底暴走。原著里这段父子追杀戏写得惊心动魄，李靖被哪吒追得像条狗一样，上天无路，入地无门，盔甲都跑丢了，眼看就要被一枪捅死。千钧一发之际，天空中突然降下一个神秘道人，随手扔下一座金光闪闪的宝塔，直接把哪吒罩在里面，用烈火焚烧。这个神秘道人是谁？
这尊能镇压一切的宝塔又是什么来头？这对奇葩的父子恩怨，最终将以怎样不可思议的方式收场？与此同时，在距离陈塘关千里之外的渭水河畔，一个72岁的下岗老头正拿着一根没有鱼饵的直钩，开始了他震惊三界的表演。前面说到哪吒眼看要一枪捅死亲爹李靖，千钧一发之际，天降大佬阐教副教主燃灯道人，他不仅拦下哪吒，还顺手送给李靖一座顶级法宝33天黄金宝塔。从此以后，李靖只要看儿子不顺眼，就把塔祭出来烧他一顿。这对奇葩父子终于达成了某种诡异的核威慑和平，李靖也因此喜提新称号托塔李天王。但封神宇宙的主线可不是看着爷俩打架，在封神演义的世界里有两样终极因果律武器，一个是姜子牙的直钩，另一个是申公豹的嘴。话说昆仑山阐教的掌门元始天尊把一个72岁的老头叫到办公室，语重心长地说：你上山修道40年了，仙道难成，现在公司有个大项目叫封神榜，我看你挺合适，你下山创业去吧。这就是大名鼎鼎的姜子牙别看他后来牛气冲天，刚下山那会儿活脱脱一个高龄下岗职工，72岁没钱没房没技术，下山投奔结拜兄弟宋义人。宋老哥挺讲义气，寻思老光棍可怜，给他介绍了个68岁的黄花大闺女马氏。本来以为老婆孩子热炕头，结果姜子牙开启了地狱级创业失败史。老婆让他去卖编织筐，从早走到晚一个没卖出去，让他去卖面粉，刚摆好摊，一阵妖风刮过，面粉全给吹跑了。宋义人资助他开饭店，结果一天下来鬼都没来，一个肉全馊了。马氏气得破口大骂：你个老废物，我真是倒了8辈子血霉嫁给你。最后硬逼着姜子牙写了休书，两人离了婚，被老婆扫地。出门的姜子牙没有去送外卖，而是来到了渭水河畔。他拿出一根没有鱼饵的直钩，悬在水面3尺之上。别人笑他是个疯老头，他却微微一笑：老夫钓的不是鱼，是王侯将相，老夫愿者上钩。这个大冤种大贵人来了。西伯侯姬昌正在四处寻找高人，听说渭水有个奇葩，立马带人来请。文王为了表达诚意，亲自拉着姜子牙的马车往前走，这可不是随便拉的。文王咬着牙一步一步拉了整整800步，实在拉不动了。姜子牙坐在车上掐指一算，叹了口气：大王，你为我拉车800步，我保你大周江山800年，周朝的800年国运就在这几百步里一锤定音。眼看姜子牙拿到稀奇的融资，准备走上人生巅峰，有个人眼红得快滴出血来，他的师弟申公豹。在申公豹看来，这简直是职场最大的不公。凭什么我申公豹能把头割下来在天上飞，精通5行8卦，法力高强，姜子牙连飞天遁地都不会？凭什么封神榜这种核心项目交给他？嫉妒让申公豹彻底黑化，他对着姜子牙放出全书最狠的一句狠话：姜子牙，你等着，西岐有多少兵马，我就给你找多少神仙来，我要让你死无葬身之地。申公豹没有吹牛，他开启了封神宇宙最恐怖的传销模式。申公豹的法力其实一般，但他点满了一个极其可怕的技能：人脉与话术。每当姜子牙在战场上遇到困难，或者刚打赢一场小仗时，申公豹就会骑着黑豹出现在各种隐士高人的洞府门口。只要他一开口，说出那句令人毛骨悚然的5字真言：道友请留步，这句话简直就是封神榜的催命符，被叫住的人非死即伤。申公豹的套路极其精准，他专门去找势力最大、人数最多的截教门人。面对这些截教大佬，申公豹深谙此道，第一招拉踩激将道兄。你听说了吗？姜子牙仗着阐教的势力，把你们截教骂得一文不值，说你们都是披毛戴角、师生卵化之辈。第二招，兄弟义气绑架，咱们可是好哥们，现在我被姜子牙欺负了，你管不管？你不管就是看不起我。在这种疯狂的忽悠下，九龙岛4圣石天君赵公明，甚至拥有逆天法宝的三霄娘娘，一个个前赴后继，带着满腔怒火下山，嗷嗷叫着去给商朝打工，去找姜子牙拼命。结果呢，全都被阐教当成经验包，一个个送上了封神榜。因为申公豹的疯狂摇人，商朝的国家机器彻底暴走。商朝真正的擎天柱，三朝元老文太师骑着莫麒麟，眉心生着第3只眼，亲自挂帅出征，史称36路伐西岐。这已经不再是凡人兵马的对砍了，天空中飞舞着翻天印、落宝、金钱、定海珠等各种要命的法宝，大地上布满了令人绝望的法阵，神仙、凡人、妖怪在这片土地上疯狂绞杀，血流飘杵。
文太师虽然英勇，但最终也没能逃脱天数，在绝龙岭一带忠良被通天神火柱活活烧死，商朝最大的保护伞塌了。但你以为西岐这就赢了，姜子牙这就安全了吗？大错特错！文太师的死彻底惹毛了截教真正的恐怖存在。申公豹的道友请留步，终于请出了王诈，喊来了截教的10天军。这10个人在西岐城外摆下了一座凶险万分的10绝阵：天绝阵、地裂阵、风吼阵，里面要么是3昧真火，要么是能把神仙化成血水的毒杀。阐教这边的12金仙一看全懵了，谁也不敢进去破阵。这时候西岐代理主帅燃灯道人站了出来，他眼神一冷，想出了一个极其恶毒但又极其有效的战术祭阵。什么叫祭阵？说白了就是拿炮灰去排雷。10绝阵的威力在于第一发大招极其致命，必须要用人命去填，把阵法里的煞气消耗掉，真正的大佬才敢进去收割。于是封神榜最黑暗的一幕上演了破天绝阵，燃灯派了一个叫邓华的小道童进去，破地裂阵派了老实巴交的韩独龙进去，甚至连一些凡人武将也被哄骗着进去送死。这些炮灰刚一进去，瞬间连人带马化为一滩脓血，连声惨叫都没发出来。等阵里的毒气散了一半12，金仙才不慌不忙走进去，一剑把布阵的天军给秒了。看到了吗？这就是封神的底层逻辑，死道友不死贫道，只要死的是别人，把我的命就能保住。只要能把封神榜的365个名额填满，哪怕拿自己人的命去填也无所谓，但常在河边走，哪有不湿鞋？阐教这种割韭菜的打法，终于惹怒了截教外门第一大弟子赵公明。结果赵公明被西岐用一种极其阴毒的暗杀术钉头七剑书活活败死。这一下彻底惹毛了赵公明的3个妹妹云霄、琼霄、碧霄，史称3霄娘娘。这3个女人可不简单，她们拿着通天教主赐予的极品装备混元金斗，杀气腾腾杀到西岐城下。这混元金斗是个啥？说出来你可能不信，它的原型是古代的马桶，但正因为它装进了世间污秽，所以能克制一切法宝。3霄娘娘红着眼摆下了封神榜第一凶阵九曲黄河阵。阐教的12金仙不是牛吗？不是喜欢玩套路吗？云霄娘娘冷笑一声，全给我进来吧。混元金斗在天空中一转，金光一闪，广成子收了，赤金子收了，太乙真人、玉鼎真人、巨留孙，阐教12个董事长级别的高管像下饺子一样被一股脑全吸进混元金斗，扔进了九曲黄河阵里。一进黄河阵，12金仙迎来了修道千年最绝望的时刻。阵里的阴风一吹，直接削去顶上3花，毙了胸中武器。这群高高在上的大罗金仙千年修为瞬间归零，直接被打回原形，变成了肉体凡胎。这是封神史上阐教最屈辱、最惨烈的一次团灭，12金仙破产了。按理说打到这份上，徒弟全军覆没，阐教该认输了吧？布老板急眼了，决定不讲武德，亲自下场。阐教最高掌门人元始天尊带着大师兄太上老君，2个圣人级别的顶流大佬，居然亲自跑来对付3个晚辈姑娘，这场面有多难看？就像2个世界拳王跑去幼儿园，把大班的女班长给胖揍了一顿。太上老君一甩太极图，把云霄娘娘裹走，压在麒麟崖下。元始天尊拿出3宝玉，如意把琼霄娘娘的脑浆子当场打飞。太上老君又拿出金刚镯，直接把碧霄娘娘砸成了肉泥。这就是封神里的规矩，顺我者昌，逆我者亡。比的不是谁战力高，比的是谁后台硬，谁心更黑。自己的亲传弟子被欺负成这样，截教大老板通天教主终于忍无可忍，彻底暴走。既然你们2个当哥哥的不顾情面，那就别怪我掀桌子了。通天教主掏出了镇教之宝诛仙4剑，摆下了非4圣不可破的诛仙剑阵。接着又召集全校上万名弟子，摆下了气吞山河的万仙阵。这是中国神话史上规模最大、最悲壮的终极大决战。元始天尊和太上老君一看2个人打不过怎么办？摇人，竟然把西方教的接引道人和准提道人给请了过来，4个打1个。在万仙阵中，通天教主孤身一人，面对4位同级别圣人围殴，剑气纵横3万里，打得天崩地裂，日月无光。最终截教寡不敌众，无数门人被杀，被抓去当了坐骑精英，被西方教强行度化。通天教主眼看大势已去，仰天长啸，甚至想重立地水火风，直接把整个世界毁灭重启。直到他们的师父红军老祖亲自降临，逼着3清吃下毒丸，才彻底按下暂停键。
万仙阵破了，截教灰飞烟灭，神仙们的杀劫终于以一种极其血腥惨烈的方式画上了句号。大批大批的截教神仙死后，灵魂飘向那张冷冰冰的封神榜，神仙打完了人间的恩怨，也该清算了。没有了截教神仙的保护，周武王和姜子牙的大军如潮水般兵临朝歌城下。那个写诗亵渎女娲造下炮烙之刑的纣王帝辛，面对国破家亡会跪地求饶吗？那个祸乱天下的九尾妖狐苏妲己，女娲娘娘真的会兑现承诺，让她修成正果吗？封神榜上封了365位正神，中的间的臣子、神仙、妖怪，甚至连满手血腥的暴君都封了神。可为什么唯独手握封神榜、替天行道的大功臣姜子牙，自己却连个天庭编制都没混上？万仙阵破劫，叫灰飞烟灭，神仙们的绞肉机终于停了下来，但人间的清算才刚刚开始。西岐大军一路摧枯拉朽，600年的大商王朝终于走到了尽头。武王姬发和姜子牙的大军将朝歌城围得水泄不通，大厦将倾。那个曾经力拔山兮气盖世，却因一首诗引发3界浩劫的商纣王帝辛，此刻在干什么？他没有选择投降，他也没有像懦夫一样痛哭流涕。帝辛毕竟是一代帝王，他走上了自己穷奢极欲建起的摘星楼，穿上最华丽的九龙天子之服，将宫里所有奇珍异宝、珍珠美玉全堆在身边，然后他亲手点燃了这把大火，大火冲天而起，吞噬了这位中国神话史上最骄傲也最狂妄的君王。帝辛站在烈火中没有发出一声惨叫，他用最决绝的方式和他的大商朝一起化为了灰烬。商朝亡了，纣王死了，那罪魁祸首祸乱后宫的九尾妖狐苏妲己呢？眼看周军破城，妲己和2个好姐妹眼看老板自焚了，赶紧收拾细软准备跑路，结果刚飞出朝歌城，迎面撞上一个让他们胆战心惊的身影。女娲娘娘妲己一看大老板来了，赶紧跪下哭诉：娘娘救命！当年是您拿招摇幡让我们去败坏商朝气运的，现在任务完成了，您说好的让我们修成正果呢？女娲冷冷看着他们，说出了一句堪称神仙界最强甩锅的名言：我让你们去断送商朝气运，但没让你们造炮烙、挖人心、残害忠良，你们作恶多端，理当受刑。好家伙，这就是高层领导的终极艺术，最终解释权归我所有。当初只下指标不说具体怎么干，现在出了事，你们3个就是完美的临时工和替罪羊。女娲大笔一挥，直接用缚妖索把3妖捆了个结实，扔给了姜子牙。姜子牙下令斩首，但诡异的一幕出现了。妲己被押上刑场，刽子手举起大刀，结果妲己回头抛了个媚眼，那叫一个楚楚可怜。刽子手的手都软了，刀直接掉在地上，骨头都酥了。换了好几个刽子手，全都不忍心下手。姜子牙一看这妖精魅惑属性点满了，凡人根本杀不了，于是他请出了封神，宇宙里单体斩杀率100%的最强法宝路亚道人的斩仙飞刀，一个红葫芦摆在法台上，里面飞出一线毫光，长着眉毛和眼睛，死死盯住妲己，定住了他的泥丸宫。姜子牙对着葫芦微微鞠躬，冷冷吐出5个字：请宝贝转身毫光在妲己脖子上一转，一代绝世妖姬糊头落地。那具被狐妖霸占多年的躯壳，那个原本纯真善良的冀州少女苏妲己，终于在这个残酷乱世中得到了解脱，终于尘埃落定。姜子牙手持打神鞭，站在高高的封神台上，迎来了整部书的终极名场面，大封神365位正神的名单一一揭晓。这简直是一场跨越生死的仇人见面会。西岐这边阵亡的将士，比如黄飞虎被封为东岳泰山大旗仁圣大帝，成了5岳之首。商朝这边的死忠，比如被活活烧死的文太师，被封为9天应元雷神普化天尊，掌管雷部24位正神。最让人跌破眼镜的是那个荒淫无道，把满朝文武折磨得生不如死的纣王帝辛。你猜他被封了个什么神？天喜星。这可是个专管人间婚姻喜庆的好差事。凭什么？凭什么一个暴君死后还能当吉神？因为在天数面前没有好人与坏人之分，只有执行者。纣王虽然残暴，但他完美推动了商朝灭亡的剧本，填满了封神榜上的名额。他完成了元始天尊和天道赋予的历史使命。在天道眼里，道德是凡人定的，规矩才是神仙定的。
等365个神位全部分发完毕，把所有怨魂都披上神仙的金甲，飞升天庭。封神台上只剩下姜子牙一个人孤零零站着，手里拿着一份空空的名单。其实姜子牙早就知道自己封不了神，当年下山时，元始天尊就说过：你生来命薄，仙道难成，但可享人间之福。你是人间的无敌代理人，但神仙的编制里没有你的位置，因为你需要留在人间，作为大周王朝的相父，继续维持凡间的统治秩序。姜子牙叹了口气，放下打神鞭，他没成神，却得到了神仙界最绝顶的特权。民间传说里，姜子牙虽然不是神，但他的鞭子能打天庭诸神，所以后来老百姓盖房子都会在房梁上贴一张红纸，上书姜太公在此，诸神退位。这就是对这位72岁下岗创业，最终一手完成3届重组的老爷子最高的致敬。很多人看到大结局都有个最大的疑惑，这封神榜到底是个什么玩意儿？是给神仙发奖状，还是封印超能力？其实都不是，用大白话说，封神榜是一份由3教高层共同签发的死亡名单兼天庭编制录用通知书。在封神演义的硬核设定里，仙和神完全是两码事。仙是指通过自身修炼达到长生不老、逍遥自在状态的人，他们住在洞天福地，不受天庭管辖。比如阐教、截教的弟子们，姜子牙、杨戬、哪吒在封神前都属于仙或道。神是指死后被天庭录用，成为有官职、有责任、受约束的公务员。他们需要上班打卡，受昊天上帝驱使，且大多数失去了继续修炼的可能性。所以封神榜的本质就是把逍遥自在的仙强行变成受制于人的神。对于追求逍遥的仙人来说，上榜不是恩赐，而是一种束缚甚至劫难。最残酷的是，想上这封神榜有一个绝对的硬性条件，你必须得死。只有在这场商周大战中战死灵魂，飘到封神台，才有资格被封神。如果你没死，功劳再大也上不了榜。比如杨戬、哪吒、李靖这帮人是凭实力肉身成圣，活着拿到了顶级编制所以封神榜上根本没他们的名字。那为什么会有这么个离谱的榜单？其实就是因为当时天庭体制内太缺人手了，昊天上帝需要365个正神来干活于是阐教、截教等3教最高领导层坐在一起，开了个闭门会议，共同签压了这份名单。所谓的签压就是提前内定了死亡指标。这场封神大战表面上是商周改朝换代，本质上是一场神仙界的体制内强行招聘，招聘的方式是渡劫，招聘的唯一条件是死亡。榜上有名的人，不管你是正义还是邪恶，比如荒淫无道的纣王，或者作恶多端的申公豹只要你在这个名单上，就必须死一次，死后去天庭端那个有职无权、受打神鞭克制的铁饭碗。这听起来是不是很残酷？所谓的神仙打架，无非是一场大型的资源重组和权力洗牌。在这场大局里，凡人是棋子，神仙是棋子，甚至连高高在上的圣人也是天道规则下的棋子。但在这个残酷的世界里，依然有比干剖心的忠诚，有哪吒反抗父权的桀骜，还有文王拉车800步的坚韧，有杨戬的智勇双全。这些在命运洪流中不屈服的人性之光，才是封神演义真正流传千古的忠魂。如果这期内容让你觉得意犹未尽，请务必一键3连支持一下，让我们一起在经典中汲取力量。我们下期再见。